20章7日的第1日清早，天要暗的时阵，抹大拉的玛利亚来到坟墓迄位，看见石头对坟墓刷开，就走来见西门彼得甲耶稣所疼迄一个学生，对因讲：有人将主对坟墓内摕去，阮毋知影下伫倒落。彼得甲迄个学生就出来去坟墓迄位，两个人三脚走。迄个学生比彼得走较快，大声到坟墓，额头往内面看，就看见有满布要下伫遐，只是无入去。西门彼得底后也到，入坟墓内去，看见有满布要下伫遐，搁看见耶稣的包头巾无甲有满布下伫一位，是伫另外一个所在放的。大声到坟墓迄一个学生也入去，看见就信了，因为因也未明白圣经的意思，就是耶稣的确要对死来过活。对安尼，迄两个学生倒转到家己的所在去。玛利亚却徛伫坟墓外面哭的时阵，额头往墓内观看，就看见两个天使穿白衫，伫安放耶稣身体的所在坐着，一个伫头，一个伫骹。天使对伊讲：妇人人，你为什么哭？伊讲：因为有人将我的主摕去，我毋知下伫倒落。讲这个话，就歪过身来，看见耶稣徛伫遐，却毋知是耶稣。耶稣问伊讲：妇人人，为什么哭？你找一位。玛利亚掠做是看远的，就对伊讲：先生，若是你将伊刷去，请甲我讲，你将伊下伫倒落，我通去摕伊。耶稣讲：玛利亚。玛利亚歪过来，用希伯来的话对伊讲：列波尼。列波尼就是先生的意思。耶稣讲：毋通妄我，因为我要未上去见我的爸。你去我的兄弟迄位，甲因讲：我要上去见我的爸，也是恁的爸；见我的上帝，也是恁的上帝。抹大拉的玛利亚就去甲学生讲：我已经看见主。伊阁将主对伊讲的话甲因讲。迄日就是7日的第1日下昏，学生伫所店的所在，因为惊犹太人，门拢关了。耶稣来徛伫中央，对因讲：愿恁平安。讲了这个话，就将手甲肋边指互因看。学生看见主就喜乐了。耶稣阁对因讲：愿恁平安。爸怎样差遣我，我也照样差遣恁。讲了这个话，就向因喷一口气，讲：恁受圣灵，恁赦免一罪的罪，一罪的罪就赦免了；恁留落一罪的罪，一罪的罪就留落了。迄12个学生中，有称作低托马的多马。耶稣来的时阵，伊无甲因三脚地咧。遐个学生就对伊讲：阮已经看见主啦。多马却讲：我若毋是看见伊手顶的钉痕，用指头仔探入迄个钉痕，搁用手探入伊的肋边，我总毋信。过8日，学生搁伫厝内，多马也甲因三脚地咧，门拢关了。
耶稣来徛伫中央，讲：愿恁平安。就对多马讲：伸你的指头仔来，摸我的手；伸你的手来，探入我的肋边。毋通犹豫，总着信。多马讲：我的主，我的上帝。耶稣对伊讲：你因为看见我才信，遐个无看见就信的有福气。耶稣伫学生的面前，令我行真多的神迹，无记伫这个册顶，总是记这个事，要互恁信耶稣是基督，是上帝的囝，并且叫恁信了伊，就通因为伊的名得到生命。